妈妈对我们的付出总是无怨无悔，不管多辛苦，谢谢你的养育。妈妈，我想要你像蜗牛一样喂我，喂我，喂我。你走开，我只是喜欢跟你撒娇吗？妈妈，你辛苦了，祝你母亲节快乐。你不要再惹我生气，就是送我最好的礼物。爷，喂到我了。你走开，还不赶快去写功课，去洗澡。妈妈，今天你说的都对，我是贵妇妈妈。